买东西。今年我六岁了。昨天是我的生日。我们一家去买东西。妈妈给我买了蛋糕、面包、牛奶和水果。爸爸给我买了笔、本子和我喜欢的玩具。哥哥和姐姐给我买了一张生日卡。我们一起唱生日歌。这一天我真高兴。读一读：买面包，买水果，买牛奶，买书，买笔，买本子，买玩具。五岁，六岁，前天，昨天，今天，后天，给我，给老师，给奶奶，书包，面包，包子，水果，玩具，玩一玩，文具，哥哥，姐姐，一张生日卡，唱歌，唱一唱，唱中文歌，阅读，加横歌，一加横变成二，二加横变成三，大字加横变成天，十字加横变成干，帅字加横变成诗，坏字加横变成环。